那你和先生有冲突吗？会啊，冤家离婚能离不？没啦。啊，那有，哎呦，我跟他结婚的时候，我就是县议员的，你是建筑师，对，光是要一起吃饭都要预约，因为我的时间不是我自己的。一开始呢，我说啊，不然你跟着我来跑通，你就知道我在干嘛。可是他又不喜欢，又加上他又不太会说话，后来就跟我讲，你以后那个行程不要找我出去吃饭，我就做我的，你就做你的，我们的互相尊重这样子哦，形成慢慢一个默契啦。上大的冲突是什么？有的人会因为他是我先生而跑去找他，他要接也不是，不接也不是，他接了他就来跟我讲，让咖喱公安娜安娜安娜，我就说那是你的事，不是我的事。可是他又说那是你的选民来拜托的。后来我就跟他讲说，就算我的支持者来找你，拜托你，你就直接 pass 给我就好了，或者 pass 到我的服务处去，因为有时候你也烦，会有压力啊。吵完架总是还会冷静下来去想说，为什么自己要这样子？你要那柔嫩，我会假装要去帮他洗衣服，但是呢，我不会洗衣机怎么操作。要求和的时候要帮忙洗一下，说哎，我也会分担一下家务嘛，不然平常大小事情几乎都是他在承担啊，他在帮忙啊，对不对？